花莲县政府鼓励长辈多运动，从2021年起，在花莲市吉安乡、寿丰乡以及瑞穗乡陆续成立银发健身俱乐部。整个健身课程都是由花莲县全龄体适能运动协会来设计。协会理事长李嘉瑞表示，希望每位长者皆可以在安全的环境中进行有效的肌力运动，让自己更健康。吉安乡深安银发健身俱乐部社区长辈们在花莲县全龄体适能运动协会理事长李嘉瑞的指导带领下，做着核心肌耐力运动，另外也借着训练器材体验年轻人在健身房训练项目，而在训练后一段时间都觉得身体更健康，身材也变好。王定雅教授来这里开班嘛，他就邀我们来这里参观，这样我就认为，这个不错哦。对我们来讲的话，银发族，然后又很近，这样啊，那个设备也很好，所以我就想说，来参加看看。结果进来已经一年多，教练还有理事长都非常棒，有时候代课的老师也非常棒。我觉得对我肌耐力来讲有进步，那体型也有点雕塑，所以我会继续练下去。因为我们的圣安老人会哈，其实群组里面有公告说有那个银发健身健身俱乐部啊，第一期我没有参加啊，第二期他们说的不错，我才再加进来的，一直到现在。好，就感觉这边用力哦，这边用力，往上往后拉，好，就感觉这边在用力。全龄体适能运动协会理事长李嘉瑞表示，会投入教银发族运动教学，就是因为花莲老年化人口比率最高，希望能让长辈能过得更健康。体适能的部分呢，就希望做一个预防医学，在大家可能是后期去医疗看病去医院之前呢，我们可以先避免自己去做往医院的这个动作，所以我们这个叫预防医疗，主要是做运动。那借由运动去改善身心灵的健康，很多运动呢，经过证实也是可以减少慢性疾病发展的一个机会，也可以降低慢性疾病的危险因子。在我们协会目前也有一个方案模组，就 CL130034， 我们叫乐龄十全健康促进这个延缓失能计划，那也是去年通过卫福部的一个正式的认可。所以今年度的话呢，如果说有开新的培训班，那请大家可以在我们的官网来做了解。花莲县政府鼓励长辈多运动，2021年起在花莲市吉安乡、寿丰乡以及瑞穗乡陆续成立银发健身俱乐部，广获好评，社区长者报名也相当踊跃。民众若想了解相关课程，也可以在网络搜寻花莲县全龄体适能运动协会。记者吕明佑吉安乡报道。